带你们看看河南媳妇儿是怎么做辣椒酱的，不加油，不加水，放1年都不会坏。今年的辣椒该结束了啊，清场了，几个一小给它摘了，做个好吃的辣椒酱，用咱这种方法做啊，保存1年都不会坏。瞅咱这辣椒好的啊，从春天吃到秋天。可不是嘛，你不照它，冬天它也不死嘞。对，冬天也能吃。哦，我记得有一年掉2颗，冬天还结嘞。一会儿这一大筐，走去洗洗。哎，谢谢妈妈，叫妈妈用筐给这辣椒晒晒洗洗啊。你这样做辣椒酱？耶，这你都知道啊，都会呛大了。然后下一步非常关键啊，搁这控干水分，不能用生水，不然光坏。一点水都不能有是吧？哎，控把有分好。水分控干后，咱俩给拌去了，然后那坏的也给它挑挑啊，不能用。容易坏事是吧？嗯。倒到绞肉机里。倒不下这多。一打都下去了。蛮能的，你说这。爱你。我想装一块儿的，装不下了啊！先给这个辣椒打一下，等会儿再放这个蒜跟姜丝。打个差不多，再给咱的大蒜跟姜丝放进去。看多漂亮！漂亮啊！别搅嫩很，还有东西往里加嘞。加适量的盐，再来点白糖，可以去除它的辛辣味儿。1点高度白酒，增加它的保质期。这会儿都可以一下给它打成了啊，但是也别打太碎。来看看最后的状态，还有一点颗粒感是最好的。呀，看着都想吃。这都可以装罐的朋友们，全程没有加1滴水、1滴油啊，保存1年都不会坏。香的很，这咋的那香啊？这香味立马都释放出来了。是吧？哎呦，食欲立马都上来了啊！味蕾被激发了。口感保存，腌1夜，到明天吃会更加的入味。这不叫尝尝啊？想着你嘞，这还有个底儿来给你留着呢。叫吃个根儿啊！这会儿来，热馍安排。加个馒头尝尝啊！有水我看，漂亮的很。因为是刚做好啊，这就是新鲜辣椒跟大蒜还有那个酒香气混合在一起，就这种味道啊，比较新鲜吃的。如果是再放个2、3天啊，肯定是另外一种味道，绝对比这更香。充分发酵混合啊，对，更独特。现在没发酵的东西，发酵的人家香味更。家里有青辣椒的，赶紧就这法试试啊！对，吃不完了啊，全用这个方法做了啊，绝对错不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过年必吃的硬菜，带你们看看我媳妇儿灌的广味腊肠到底有多香。咱灌这个腊肠最好用3肥7瘦或者2肥8瘦的前腿肉或后腿肉。这个肉不用洗，直接用高度白酒给这个肉的表面揉搓一下，起到一个杀菌消毒的作用。肥肉部分切成小丁，瘦肉部分切成小片。这光用手切怪费劲呐，媳妇儿。也可以直接用绞肉机啊，咱这不是想吃纯手工的吗？慢工出细活就搁这切了。手工的做出来口感好是吧？那肯定的。还有刀吗？叫拿个刀给你打下手。来吧，热烈欢迎。夫妻搭配，干活不累。2人就是快啊。全部切好之后，重点来了啊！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配方。我这一共是8斤肉，然后准备白糖200克，生抽200克，高度白酒120克，食盐40克。白糖的一半倒到这肥肉丁里，其他的所有调料都倒到瘦肉。然后分别下手抓拌均匀，腌制3个小时。这一步千万不能省啊，要不然做出来腊肠不好吃。腌好之后，瘦的肥的混合均匀。肠衣提前清洗干净，我用的是羊肠衣，灌出来这个肠比较细。如果喜欢吃粗的话，大家可以用猪肠衣啊。俺家都喜欢吃这个细的。给肠衣套上，灌个8、9分满都中。边灌边看着点，要有气儿了用牙签给它扎破。我都看出来灌出来真肥啊，媳妇儿。肥的吃着香，光瘦的忒柴。
买的肉也不肥啊，看着就是有点肥。喜欢吃瘦的可以少加一点肥的嘛。咱这反正惯出来就这样了。最后用棉线分成小段系一下，绑好来温水盆里涮一下，也干净了，也容易晒干。稍微油脂冲一下。对。要不粘抓的啊。这晒出来也漂亮啊。对，晒出来漂亮。最后扎眼排气，一根上扎个2、3眼都乖了。正好几个有大太阳、有风、有日头的，搁这就晒了啊。一定要晒上3天再阴干。经过5天的晾晒，咱的香肠已经好了，几个来蒸点拿味儿。哎呀，我早都迫不及待了，漂亮的很，看着都想吃。盖上盖蒸20分钟，蒸好来切一下。还得我来拿味儿啊！你尝味。哎呀，真香啊，朋友们，一点不假，一点香的跺脚。俺家就喜欢吃这光棍大肠。甜咸也正好，吃入绝十足。刚开始咱灌的时候，我感觉还有点肥嘞，其实一点不肥，好像一样好。晒好正好嘞。晒好一点不肥。这不算肥呀，这可。一点不油腻。红溜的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带你们看看河南媳妇儿做的豆腐脑，浇上咸香四溢的卤汁，喝一碗太得劲了。瞅俺这媳妇儿能的，又想点做豆腐了，你做成不成啊？那还不简单，做成了你都吃豆腐，做不成就喝个豆腐花、豆腐脑，最次弄个豆浆喝喝。咋弄都不赔呗，是不是？那是。这是300克黄豆，提前1夜泡发好，再加1500毫升清水，一次装不下，所以我就分了2次来打。打好了过滤一下。这不就是豆浆吗？这哪是豆浆，这还是生的嘞。这煮是豆浆是吧？这渣渣的还有嘞，再用浓布弄一下。看还多嘞，不能浪费啊。这都是过滤干净的豆腐渣。上好的肥料饲料。再来贴一下浮沫。上锅来给它大火煮开，整个过程要一直不停搅拌，防止糊底儿，然后给这浮沫也打一下。煮开再小火熬5分钟。熬好之后，这现在就是原味豆浆。静置个3分钟，表面弄起一层豆皮了，一个筷子给它挑起来，这都可以了。豆皮都拆了。这个可是精华呀！等会儿我再吃了。碗里来2小包葡萄糖内酯，加一点凉水给它化开。内酯化开到盆里，再把咱晾好的豆浆倒里，贴干净浮沫，盖上盖，静置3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，咱来煮个料水，一会儿配豆腐脑吃。锅里先加点清水煮开，水煮开来调个味儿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味精、小开加紫菜，最后来点水淀粉，叫它变成浓稠粒儿。咱的豆腐脑也成了，来看看，来成粒儿吧。真丝滑呀，看着。漂亮吧？漂亮。来点葱花、香菜、红辣椒、小虾皮儿。刚才咱熬的小料水一搅，这不就成了吗？漂亮。还有我的油豆皮儿嘞，再吃喽。就那一张哎，就那一张也吃喽啊。绝子媳妇儿太好喝了，哎呀，得劲，看着都好吃，爽滑的很，入口即化。比外买的得劲，这用料多足，是不是？足不出户还吃上豆腐脑了嘞！吃豆腐脑，吃豆腐了。豆腐马上来，吃不完的豆腐脑来挖到一个方形的容器里啊，包好，压上点重物。搁一盆水，1个小时后豆腐成型了。怪少啊，这哪点儿？还不是都叫你当豆腐脑吃了吗？那个凉拌豆腐，吃的豆腐多嫩，嫩滑上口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河南美食千万，严禁火烧，申请出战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可是正儿八经土生土长的延津人，从小吃着延津火烧长大的。
俺那儿小到3岁，大到8、90岁啊，都对这个火烧情有独钟。哎，俺小时候那火烧才2块钱一个，要我都5块钱了啊！今个给大家分享一个家庭版的燕京火烧的做法。咱先来给面和上，来点面粉，一点盐入底味，泡打粉起到蓬松的作用。温水和面啊，搅成大面絮。这个面就和上跟平时做饼那个软硬度都中。再来2圈食用油，做出来这个火烧更加的酥脆。揉一个软硬适度的面团，表面再喷上一层食用油，盖盖醒面40分钟再用。第2步，咱来准备肉馅，上好的5花肉切打碎。打的时候一定注意了，别打老碎了啊，得保持一点颗粒感。就打成这样，瞅瞅颗粒感满满。调味来点盐、味精、鸡精、胡椒粉，一点花椒面，一点料酒去腥，老抽上色，蚝油提鲜。来下手给它抓拌均匀。咱的肉馅调好了，我又准备点油酥跟葱花，这都不可少的啊。然后咱的面呢也上好了，这都开始大火上了。醒好的面千万不要揉啊，一揉都有上劲了。切开，切个小剂子，用手按扁，然后擀面杖上抹油，上下推开。这会儿这个面醒的好不好？一看便知，甩成了一个长条啊。盛好，抹一层油酥。往上跟肉的时候啊，尽量给它放到中心啊，一会儿卷的时候不漏肉。一层肉，一层葱花，留一头卷起来，边卷边往后蹬住一点，卷出来的层次越好，越多越好吃。卷好给底部收口，轻轻的往底下按一下。啊，这咱的一个火烧面筋都做好了，然后用手轻轻的按压，按的薄一点。煎到2面金黄，再进烤箱烤。中途再打开，喷一层油，喷油或者刷油都可以。继续接着烤。时间到了，来打开看看。看颜色是可以啊，闻见火烧香了吗？有点香味。看看里面的层次和馅料，诱人不？看着是不错啊，来尝尝吧啊，看看燕京人做的燕京火烧怎么样？你最爱吃燕京火烧了？那我比较有发言权。个勺。作为一个专业吃货啊，已经吃了燕京火烧好多年了，我给你点评一下，媳妇儿啊。这个味道总体上来说已经很神似了，是不是？有个8分的神似啊，跟那个专业的燕京火烧来说，但是距离那个专业的燕京火烧肯定还有很大的差距，知道不知道？就是包括这个外形上还有点欠缺，对，形状上还有这个层次上，但是总体上就是家庭版的已经可以了，是不是？人家那是用的啥火？烤的圆鼓鼓的啊。这个馅儿啊，确实调的可以。总体来说可以给你打90多分，媳妇儿。咦，有点多了吧？85都中了啊！我比较低调。多练练，这也更上一层楼。是不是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说河南的天吧，前几天过年这个27度上堂都是穿短袖的，这要大风降温，要冻得黑色啊！雨还下了1天1夜，是不是？可不是嘛！大降温，倒春寒，典型的倒春寒。你这菜园里还有几颗白菜，好了，我给您炖个3鲜汤喝吧。中啊，没问题，炖个汤暖暖身子，是不是？一喝都暖和了又。啊，冷的要进大衣，光想捞出来。终于快吃完了，咱的白菜啊！拧着一会儿都给揪了，直接。那是啊，要不你就掉这几颗白菜了。有里头没有窝心儿的该揪了，这好的咱吃。你说里头还是干干净净的，硬板的哎。这好的小白菜。炖汤正好哎。洗干净开切白菜，3鲜汤给就白菜、豆腐、鸡蛋，就这3样都做了，简单的很。这会下溜蛋了，这会听见了吗？听见了，沙沙的啊。花椒。等一下。豆腐切成块。赶紧烧锅把这扔外干净了。暖和暖和，就等着烧来。快点烧锅暖和呀！再给鸡蛋煎一下，煎好之后用铲子那么小块，下豆腐，加入开水，大火开
供。一供的时候，这雨又下大了。你听这声音，咋这急啊？下来流的阵，没有流的阵，跟尿素上下的，没恁大。哎呀，这汤熬的真白呀！效果奇好哎，这肉多美，白的很，鲜的很。传说中的奶白的啊，奶白汤。看咱的白菜，调味就来个盐、味精、十三香，简简单单的。出锅了，这是咱的三鲜汤，来点枸杞点缀一下，新鲜的香菜撒上。多好的三鲜汤吧啊！漂亮的很。开饭了，开饭了，汤也做好了，这还有葱油饼、馒头，谁想吃啥谁吃啥啊，泡着行吃了。全乎的很，俩小家伙都已经开喝了。馒头、葱油饼，这个是臭豆腐、皮蛋、黄瓜，这是今天俺晚上的菜系啊。咱给你加上啊，比起过年略显清淡啊，这玩意儿刮刮油啊。就得吃清淡。清淡点好啊。你说这还真不错。那奶白汤怎么泡的？还相中这个汤呀。哎呀，鲜美的很。这汤可容易上手哈。简单的很。3元放锅里一下，一会儿奶白菜来了。一看都会啊，天冷了喝一下，热气腾腾的。这个寒流一过，往后都是春暖花开了。都吃不上菜是吧？啊，没有冷天了，就这一阵儿，往后预报的都有10几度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带大家看看农村97岁奶奶过生日，5世同堂共同拜寿，欢声笑语，最后热闹吃寿宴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不做饭去吃寿宴，朋友们，今个是俺家三奶奶97岁生日，带朋友们看一下5世同堂的热闹场景，走。今天是我们老谢家1年1度的大聚会，在这一天，无论你身在何方，在干何事，都会不约而同从4面8方回到老家。5代人齐聚一堂，只为给他磕一个头，说一句生日快乐。奶奶，生日快乐！看见奶奶笑得像个孩子，我才明白，家人围坐，灯火可亲，就是这世上最珍贵的礼物。这份福气不藏着掖着，送给刷到视频的每一个你。祝愿你和你爱的人也都健康长寿，阖家幸福。接下来进入5世同堂共拜寿的环节，希望大家都能耐心看完，沾一沾老寿星的福气。一句话，感谢老人的养育之恩。再句话，一树让老人健康长寿。照碧海，一潭湖水来，生福树红春常在，烽火狼里磕头磕头，快点快点，慢慢赶紧。来者无来干，云里雾里放光彩，风吹来浪打来，风吹浪打花常快乐！不摔跤，
有这喜酒。对，爽，还有那个口味儿。我提醒大家共同举杯来庆祝奶奶的生日。好，奶奶生日快乐，健康长寿，也祝大家顺利，天天开心。我最亲爱的人，我最好的玩伴。